好也好，我也是这样，想走也就走。民国70年的某一天，几位狮头山来的法师上山参拜老和尚，在课堂顶礼老和尚之后，便对老和尚说：“请师父开示。”老和尚说：“念佛、修苦行、扫地、煮饭、捡柴啊。”师父，对我们出家人念书的看法如何呢？出家是无设相的，是粗衣淡饭，是信愿行，没有讲究吃好、穿好、睡好，或是去念书。这些是属于社会习俗的形式。我们出家就是要从衣食住中去掉我们的贪念，粗衣淡饭，修一些苦行来消业障。过去的佛祖高僧，他们并不认识什么字，可是他们靠他们的愿力，由这样修行过来，最后自己开悟出来的。我们学佛就该以过去诸佛祖师修习的方式来做我们修行的榜样，这才叫学佛的榜样。否则只一味的念书，念到最后钻不出来，那些秀才、大学士、有学问有地位的人，他们要是进佛门，还是要从扫地、劈柴学我们拜佛、念佛起步。我们念佛常常昏沉、散乱，这是为什么？没有愿力。如果有愿力，自然会将我们在社会中放一贯的心收摄起来，一心念下去，妄念自然就消失。有人说诵戒一定要在规定该诵戒的那一天诵，过了那一天便不可诵。师父认为如何？诵戒必须熟谙戒本，则自然每天都有戒。只要有愿力要持戒，自然心里会晓得自己的吃饭。否则一文诵戒，天天诵也诵不完。师父认为持无是否容易持？容易持，这要看自己的能力和愿力。如果有愿力，自然容易持。有时想，时间实在太宝贵了，所以舍不得睡觉，晚上整夜静坐念佛。这样是行不通的，要睡好，精神足才好念佛。有位持戒严谨的法师来参访老和尚，提起他差一点就往生的经过。我亲眼看到观世音菩萨圣像清晰，璎珞也很清晰。老和尚笑笑说：“真的吗？哪里有什么菩萨？有佛菩萨，有净土，是法师讲经说法向那些人讲的，让他们有个依靠。但佛经上说，若一日，若二日，若7日，若依着做，那佛一定来接引。但若不吃不睡，不要7日，4、5日就够了。临终时不要存有要见菩萨摄像的心，求来的不见得是正确的，那是不可靠的。要无所求的静心念佛，从心里面自然出现的才是真的。”老和尚鼓励这位法师实相念佛，不要事相念佛。
老和尚接着又说：看你行持到哪个程度，跟你说一些话。临终时要无所挂碍才能往生，要度众生也是一个执着，一个挂碍。法师，你最好不要执着这些学生还不会讲戒，这样还有挂碍，往生会有障碍。唐宋时代佛法很兴盛，而现在佛法衰微，我很担心戒律方面没有法师传承下去。有的人不懂，才会说佛法衰微，其实还没到那个时候。现在还有出家人和一些善知识，都认定有佛菩萨，经律论还在，还叫我们念佛，那都是我们的法师。佛菩萨是要度众生的，如果没有佛菩萨，这六道也就没有了，因为众生都被度尽了，有众生就有佛菩萨。请问我的生命还有多久？应该如何培养僧才来弘扬戒律？这个肉体是你的生命吗？你应该发大愿，不要说要活多久，度众生是要愿力去执行。像观音、普贤菩萨也是，但临终都应舍，要放下这个臭皮囊。心是心，不管这个身子变成圆的或扁的，不要惦记着它，不要说得到什么。如果有所得，那就还不是。若有愿力在，则再来度人，功德更为殊胜。愿力是放在心上的，我的愿是快快回去换个新的肉体，再来度众生。众生度尽，我才要成佛。每个佛菩萨都是依他的愿而修成的。我也是有这个愿才留下来，否则我早就死了。我只是担心戒律后继无人，如何培养弘扬律法的僧才，这是我最大的目的。我无法说你能再活多久，那就要你自己求了，要照你的愿力做下去。你的愿力第一要紧。我的力量太小了，求您老人家加持我。我的力量也很小，你还是去求佛菩萨。求佛菩萨和您老人家都加倍我。知道的人参一句就能进入佛地，不是像今天说那么多话。出家人还能体会一些，而那些在家人也只是听听而已。有一位法师心不安定，想离开自己的常住，上山请示老和尚说：想离开现在住的寺院，目前有3个地方，不知何处与我有缘。老和尚答道：是心不安，还是所在不安定？如果是心不安定，就是跑到西方也不安定。心猿意马时，念头马上转过来就安定了。戒律最重要，持戒清净，心就清净。如果心不安定，看什么事都会有我相，就想到处乱跑。要看每样事都不是我，
修到心不乱，什么事情一到，一念清净就是西方。要以心安心，否则要用什么来安？比如心要跑，就问自己的心，你要跑到哪里去？我每天持咒、拜佛，又增加法华三昧，心仍不安，打闲岔。自己没有主不行，只要专心念佛、看戒律、拜佛就好啊。如果事情越多，越执着，心会越不安。不要把人家的善拿来修，看到人家怎么修，就想这个也学，那个也学，结果越烦恼执着。如果有根基的人，会把人家不好的拿来修，会更好，更进步。如不会修的，反而会起烦恼。心要安很难，所以要找心里面那个不生不灭的，不要找外面那些有生有灭的，要找本来什么都有的本来自性。而那些听得到、看得到的都是外面的，与自己无关。有位年轻法师来参访老和尚，老和尚说：有的人拿起扫把时，就觉得这个不需要我来做，这不是该我做的。这位法师说：我就是这样。这是在装和尚蛋，没福气。能够在三宝门中做事，这也是福气，要修福。年轻人这样不会进步，共高薪。有的人觉得自己是大学生，大学是大学，想当博士也要再演一出，做些洗碗、擦皮鞋等卑微低下的事，没那么简单就说我是博士。学佛也是一样，大菩萨在因地修行时，大都做些煮饭等粗活，越笨人轻慢的，才越有进步，这才是修行。否则说我在修行，哪有行跑出来，哪有那个道行？
目前有许多出家人，出家没有多久，就想建道场，到处化缘。如果
为度亲人而与俗家亲属往来，亦不属攀缘。作为一个出家人，是要在日常生活的食、衣、住、名利等各方面放下，看得破，淡泊一切，由自身的种种作为表现，去感动众生，去做一个天人师的表范，赢得众生的恭敬，更以此苦行利他的胸怀，去圆满他人，利益他人，感动他人，才是一
还有个我，则说的话就是有我相的话。
在家人穿好衣服，就想：我来出家这么辛苦，什么都没有，就穿这种衣服。有的人就会想，娑婆世界再好，也不过如此而已。女众不来出家就擦口红，你们现在没擦，看起来也很好。来出家是大孝，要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，度生生世世的父母，不只是现世父母，连以前很
讲究吃的穿的。修行本是要消业障，现在倒把福慧吃下去，业障也随之而来。出家修行要吃苦，不要着我相，打扮得漂漂亮亮的。我们身穿的是染色衣，只要干净整齐，也不输人家。如果出家人太享受，则在家人不会想供养；若出家肯吃苦，在家人就会想供养我们。
被借回去了。借要不生烦恼，不和人冲突。受戒不是受那几个戒疤，是戒在心，知道错了，要赶快忏悔。戒持清净，就没有男女相。要诵戒，才不会有那些爱情爱别离苦。
老和尚在往生前约1个星期开始，每天昼夜都自己猛力地出声念佛。虽然用力念的身体都震动了，但95高龄的他本来就丹田无力，所以即使再用力，声音仍然很小，所以晚上也不会吵到别人。一般人临命终时，大多呼吸无力，一切不能自己做主，而他却如健将英勇地突出了五浊的重围。老和尚已将近1个月没吃东西了，弟子唯恐他体力难以支持下去，就建议说：“师父，我们念，您听就好了。”老和尚瞪大了眼，斩钉截铁地说：“个人念个人的，个人生死个人了。”说完，又用力专注地自己念佛。暮冬的寒夜，气温大约只有10几度左右，老和尚却用力念佛，念得身体发热，把盖在身上的毯子都掀掉了。身体有病，吃什么药也没有用，念佛没事就好了。阿弥陀佛是无上医王。出家修行不简单，出家事情比较多，因为冤亲债主都会来讨，所以病苦，种种不如意事其道。若能跳得过，则好修行；跳不过，则无法安心办道。所以有病苦时，也应当勉强自己多礼佛，业障才会消。不要太爱惜这个假体，它终有一天会烂掉的。不要太纵容它，越爱惜它，它越坏。有了这个东西就会坏，不要被它利用了。我们要的是那个淋漓觉知、不生不灭的东西。出家人不要怕死，死了去西方更好。出家人要有能把什么事都化为没有的力量。不要太爱惜身体，生病时不要去理它，这是一种考验。理了它就被考倒。说他有病就有病，说没病就没有什么事了。不要为病苦生烦恼，遇到病痛时，更应体会出人生无常，难免生老病死苦，更应加倍努力修行。我们这假体难免有病苦，但这属小病，有妄想、贪嗔痴才是大病。有妄想，我们还要继续轮回，生死就不能了。为了保持临终的正念，我们平常就要多服阿弥陀佛的药，否则死将往何处去啊？身体就像房子一样会坏的，即使再怎么修补，还是有破绽。
我们要将这假体放下，不要太爱惜它，毕竟它是幻化的，但我们要好好利用它来修行。虚云老和尚，一件衣服破了补，补了穿，胡子呢留了那么长，有一餐没一餐的，只为了了生脱死，勇猛精进，把身体都舍了。这个臭皮囊是借给我们住的，但我们却往往为了它造无量无边的业。凡事好坏皆不行于外，例如生了病，也不要让人觉得你生病了。像师父虽有病，但谁看到师父都说师父身体很硬朗，也没有人知道师父有病。我们都是带业来的，所以病苦多。少杀生，多念佛，就会消我们的业。人是否难逃劫数和病苦？例如患心脏病，若能专心念佛，则心脏病会好。如果心念佛，还想去看医生检查心脏病，则念佛归念佛，病还是不会好。若能专心持佛号，则病好了，自己还不知道。过去的佛菩萨都是苦修的，有的修了几生，有的修了几多劫，生活淡泊，不忘造作，所以能开悟，了生死。现在的人都不想吃苦，也不相信佛菩萨为佛法而舍命的道理，因此入道很难。这个身体本来就不能长久寄托的，不能太依赖它，对它执着太深，要看破四大五蕴。师父，在四大还没看破的时候，我们虽然知道身体不是我们的，但痛还是在痛，怎么办呢？如果没看破，会越想越痛哦。如果看破的话，痛就让它痛，就比较好解决。越痛苦时，就越对自己说，是身体它在痛，这个苦不是我，这样才会看破。例如你现在就顾虑到这里酸啦，感冒鼻涕又流啦，也不讲快一点，要坐不住啦，这样就越难受。你如果对自己的身体说，流鼻涕就任它去流，这里酸就随它去酸，你用这样来观想，又有伤害到什么？没有啊，讲话还不是照讲。